少贝小时候我不是看错性别，一直当男孩养吗？后来医生说她是女孩后，我一度不敢相信，因为她直到现在都还是像个男孩啊。首先她穿女装看起来特别奇怪，穿男孩衣服就顺眼多了。然后吧，她很喜欢咬脖，这动作一般只有小公猫才会有吧。她从小到大都这样。吃东西一般小姑娘像她妈她姐都可秀气了，她跟她爹一个样，吃东西大口大口嚼。还有性格，女孩子一般都是嗲嗲的嘛，心思比较细腻。她可憨厚了，一天天虎了吧唧的，心特别大，长相也没有姐姐们秀气。现在还发腮了，也许她真的觉得自己就是个男孩吧。不过这样也挺好，要不我家太阴盛阳衰了。